大家好，我是小丽。今天我女儿有点咳嗽，然后就没有去上学了嘛，待在家里又好闷，而且我们农村又没有什么游乐场玩，今天就带她来逛逛公园吧。大家好，我是周佳妮。你几岁啦10岁。读什么班？好不好玩？开心了没有？这边是个公园来的，好不好玩？佳敏，妈妈，我好开心。你开心就好哈。这边是那个转圈圈。妈妈，我喜欢那个。阿姨在扫地。其实这边挺好的，你看这边是一个公园，可以给人乘凉的，好美啊！山清水秀的蓝天白云。这边是那个打篮球的，今天忘记带球，要不然我们来这里打球。妈妈，谢谢你陪我玩。好，你开心就好哈，锻炼身体，长得壮。快点快点，好起来吧，去学校跟小朋友一起玩，好不好？其实现在农村也没有什么好玩，我们这边毕竟没有游乐场所，只能说带他来公园散散心了，对吧？现在散一下心，心情有没有好一点？因为咳嗽待在家也挺烦的，他也老是闹着出来。好了，那今天视频到这里咯，拜拜。